欢迎收看今天的 Kiki's Drive Thru。 哇、wow, OK， 所、so, 以一收工回家呢就收到这一箱东西，而且呢我看是从彰化来的，那我就知道是谁寄来的。不过呢我还是很兴奋，想知道这里面有什么东西。 So 今天又是跟我 Kiki 开箱快乐时光了。 OK， 我们来看一下彰化的朋友到底是谁呢？你们猜得到吗？是跟我们比赛有关系的哦。噔噔噔噔！哇哇哇哇哇哇 ！OK， first， 噔噔，新的车窗王，当然就是我们的好朋友 Raymco。OK， 哇、wow ！然后呢？这个就是重头戏了，这个呢也是给爸爸的一个 surprise， 因为我特别替他定这个颜色的。 Ready， 哈哈，新的 seat belt。 OK， 所以这个是爸爸的，然后呢这个是我的。好，现在我们就要来开箱这次呢 Raymco 寄过来的这个安全带哦，非常期待。OK， 当然呢，这一次呢，他们寄来的就是两个这个迷彩色的。OK， 那当然替爸爸订的就是正常的迷彩色，那我的当然就是粉红色的啦。OK， 那这一次我们也可以看到 Raymco 他们的盒子，新的箱子也非常的漂亮。粉红色配黑色，这是 Kiki 非常喜欢的这个颜色的配色哦。那当然呢，这次的这个安全带仍然还是这个六点式的，然后是 FIA 跟这个 SFI approved， of course， 当然 made in Taiwan。 OK， 打开来看看。Wow，OK， 哇 ，So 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六点式的安全带 ，Quick Release。来开我的粉红色的，哒哒哒哒，呜呼 ，Pink Camel， 哇，好漂亮哦！好漂亮，好漂亮的粉红色耶、yeah! 这个颜色等很久了，因为粉红色缺了有一阵子了。 OK， 那当然呢，这一次除了我们六点式的安全带之外呢，当然这个规则已经改了蛮多年了，就是新的安全带就是它有特别的这个 hands 尺寸的哦，所以呢有些规则他们会规定你的安全带一定要符合这个能够把 hands 安全的，就是这个安全带会 cover 住你的 hands， 然后把这个 hands 固定的更好。怎么说呢？因为你可以看到其实像很明显的这个宽度，这些带子的宽度呢不一样。那以前一般可能它的宽度就是一整条就是一样的这个尺寸，不过现在的规则就是呢要你能够呢这个我们的 hands 这边的这个有这个凹槽嘛，那当你把 hands 带起来的时候，然后安全带下来，它一定要就是 fit 在这里，有没有？这样子当你在固定的时候呢就会更固定的更好。 Nice，哇，这个颜色实在是太 Kiki 了吧，耶、yeah! OK， so 今天的 Kiki 快乐开箱就到这里咯。 Yes， 我非常期待我们的新的这个安全带都来了，而且刚好呢就在
这个周末呢，我们马上就要比赛了哦，所以很期待。我们这次呢，不是跑后驱组，然后又有新的这个装备。Let's see what's gonna happen in where is it？崇德。Bye。